这个盲僧撩妹有多厉害，仅凭一双鼻子闻体香就能分辨妹子有多漂亮。一番花言巧语下，妹子被说得非常不好意思，答应给盲僧试试手感。盲僧抚摸妹子脸颊时，妹子以为下一步会发生点啥，没想到盲僧把手缩了回来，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，这让妹子认为他与其他人不一样，反而对盲僧更加心动。盲僧叫做阿世，一根手杖一颗侠心，仗剑走天涯。这天他来到一座小镇，准备投靠有过一面之缘的朋友五郎，但是五郎没有在家。他的小弟看见阿世是个瞎子，于是邀请他进入赌坊赌钱。阿世进入赌场后表示自己要坐庄，众人以为他来送钱，纷纷邀请他入座。买定离手后，奇怪的是没人买单，原来骰子露在头中外面，众人看得一清二楚，结果阿世输了很多钱。阿世赔钱后立刻开始第二轮，第二次骰子还是露在了外面，所有人见状通通买双。这时阿世表示自己袖子的骰子掉外面了，开中的时候骰子显示为单，所有人输了个底朝天，他们表示不服，认为阿世作弊。阿世表示赌场规矩是中内的才算数，众人吃了哑巴亏。阿世出去时，所有人想要将钱抢回，不过阿世的朋友五郎回来了，小弟们不敢得罪老大，只能认吃这个哑巴亏。五郎见到阿世十分热情，还邀请他多住几天，并向小弟介绍阿世的剑法如何了得，但是小弟们根本不相信，碍于老大的面子，他们也没有说什么。之后五郎还派了阿吉伺候阿世，阿吉看不上阿世，但伺候的也算可以。这时阿吉妹妹来找他，阿吉向阿世请假后，妹妹阿种直接指责哥哥为什么要搞大她闺蜜肚子，但阿吉却转移话题，聊起了阿种的过去。原来阿种是阿吉上司亲政的妻子，因为不满亲政的家暴，最后选择了离婚，但亲政对阿种还有感情，于是经常让阿吉撮合他们复婚。阿吉提及此事，阿种自然不愿意，见到哥哥不想对闺蜜负责，于是摔门而出向父亲告状，而他们的对话正好被阿世听见。隔天阿世来到河边钓鱼，遇见了一名武士，通过聊天得知武士叫做平手，还是五郎对手提川请的高手。阿世通过呼吸还得知平手身染重病，平手非常惊讶，虽然没有承认，但心中已经对阿世产生了敬佩。夜晚阿世来到阿种家的饭馆，没想到遇见了一个小伙被胖揍，一旁的老大爷感叹小镇又要不安宁了，原来小伙是提川派来的奸细。另一边五郎非常淡定，认为自己手下多，很快就能把提川拔除，而请来的阿世只不过是为了保险起见，但是小弟们非常不看好阿世，认为他也可能是骗吃骗喝的三流剑客，这让阿世听了很不舒服，于是决定给他们表演一番。这个按摩师允许别人骂他死瞎子，却不容别人质疑他的剑术。只见他拿起一根蜡烛，只是一瞬间蜡烛就被劈成两半，并且均匀分布的燃烧着。五郎的小弟们看呆了，他们甚至都没看见阿世出刀的样子。经过阿世的表演，小弟们彻底服气了，就连五郎也亲自前去求见阿世，让阿世在两个黑帮火拼时帮助他们。五郎有恩于阿世，阿世没有拒绝，还收下了三两的定金，保证关键时候会救五郎一命。隔天阿世照常钓鱼，意外听说河里有女尸，而这具女尸正是阿种闺蜜。阿世知道凶手一定是阿吉，但并没有多言。这时平手也来了，两人英雄相惜，很快在平手的邀请下，阿世来到了平手住所。一番饮酒后，平手向阿世说出了真相，表示自己得了肺癌，不用多久自己就会死。就在两人聊天过程中，没想到替川摸了过来，阿世见状只能选择离开，但是阿世的身份被替川手下认出，替川为了除掉心腹大患，不听平手劝说，强行派两个手下去暗杀阿世，但他们好像低估了阿世的厉害，只见阿世拔刀瞬间，两个人就彻底的饮恨西归了。阿世的强大让一旁的替川不敢出现，还让平手对他赞叹有加，认为这一定是个不错的对手。阿世离开后，平手表示自己不一定能够打赢阿世，况且自己病重还需要调养一段时间。替川也知道阿世的强大，于是提出自己有秘密武器火枪，一定能够杀了阿世的。阿世回去后很快写了一份慰问信让阿吉送到平手那里，转头的时候阿吉找到另一个小弟，并拿出阿世给的一半跑腿费让小弟前去送信，不料小弟刚刚到替川地盘就被替川手下发现，之后被活活打死送了回来。小弟的死亡直接加快了黑帮的火拼，很快五郎就计划尽快灭掉替川。阿世听闻送信小弟被打死，不忍感到了叹息，这时他突然回想起自己的头巾遗忘在了阿种家里，回去的时候意外发现了阿种被人欺负，男人为了自己的前程居然扇了姐姐一巴掌，还将姐姐出卖给其他男人。阿种被弟弟卖掉后，男人直接强行对阿种出手，阿种不从，男人直接拿出小刀准备杀了阿种。这时做头饰赶了回来，男人见到阿世瞬间变得非常乖巧，呼吸声都不敢出一下，生怕被阿世知道给秒了。阿种见到阿世归来，很快就随着阿世出去，救命之恩无以为报，这让阿种对阿世更加爱慕了。隔天一大早，五郎找到阿世，要求他随自己出战，一举消灭替川。但是阿世表示自己只答应保住五郎性命，为他卖命是不可能的。五郎没有办法，认为自己小弟很多，加上得到消息平手生病，他不想错过这次机会，于是派遣大量人手攻打替川。阿世得知平手病重，想要前去探望，这时阿种拦住了他，并当面向阿世表白。阿世知道阿种是
是个好姑娘，但阿氏必须去救平手。阿种知道阿氏重情义，并没有阻拦他，表示自己会在路上一直等他归来。另一边，替川找到病重的平手，向平手说明了目前的危机，和气地向平手告别后，便前往领地对抗五郎。五郎由于小弟众多，一边倒地杀到了替川大本营，他们十分残忍，不管老幼并残通通都杀掉。局势一边倒，替川被杀得节节败退。就在无路可逃时，平手出现了，但五郎并不慌张，认为一个剑客翻不了什么大浪，但还是显得很小心，让小弟上前去试试实力。平手即使重病在身，但猛虎永远是猛虎，哪是几个阿猫阿狗能杀的？在平手的一套剑法下，五郎手下被杀得落荒而逃。由于出手次数过多，平手直接一口老血吐了出来。而见到平手强大的五郎，已经顾不得颜面了，头上包了一块裹脚布，在小弟的掩护下慌忙逃跑。而替川见局势扭转，没有顾及平手伤势，选择前去追杀五郎。五郎逃跑过程中，恰好遇见了赶来的阿氏，而赶来的平手见到阿氏后，非常的高兴，因为临死前想和阿氏来一次决斗。英雄相惜，阿氏答应了平手。决斗开始后，阿氏凭借一招逆刀斩，平手很快就被杀了。不过能败在阿氏的手上，他死得非常开心，而阿氏也忍不住流下了泪水。而平手一死，五郎立刻反击，很快就拿下来替川的领地。五郎非常感谢阿氏，但阿氏今后并不想看到他。平手的死让他知道了江湖险恶，阿氏一怒之下斩掉一旁的酒缸，表示今后不再为五郎做事，很快便来到了寺庙，还将所有钱财交给一个小和尚，并吩咐让人把平手安葬好，还嘱托他将自己的佩刀放在平手坟前。阿氏离开后，他并没有选择与阿种见面，因为他知道自己一介流浪剑客是不可能给阿种幸福的，于是默默选择了小路离开。而可怜的阿种还不知情，一直原地等待着阿氏的回来。